走路不方便，哎，失足，哎，失足，对。而且他本身就已经有那种残障，对，走路又不方便，走到这里、啊。还好这里都没有外伤。对呀、啊，对呀、啊，这种一头就栽下去，用下坡嘛，就抬栽下，栽下去。要小心呐、啊！他这个有火烧，所以是火。对对对，后来对，后来就重建，因为他们无能为力，在修补了。后来我们有请那个地方人士帮忙盖，就他就弄一层铁皮，什么都没有了这样子。他有的时候就是靠那个他小孩一个月3000多块钱吧，其他的就是有人的救济的这样子。他也不能工作啊，你看他的那个什么身体状况就不行了、啊，不满意了。真是不满意呀、啊！有时候随便吃这个菜也好了，吃得饱就好了。谢谢他们啊！谢谢只有这句话，我没有别的。我们在台东也一直很积极想要做这件事情，生命电视台大义的那个相助，在一个因缘机会认识邱村长，然后又要对山区部落的一些弱势老人团体的情况非常了解，所以我们跟他提这件事情，他就愿意跟我们合作，然后带领我们进入山区关怀这些弱势老人。